所周知，《猫和老鼠》作为动画界的美食纪录片，主角杰瑞更是人称吃播界的奶酪狂魔。但你又是否知道杰瑞吃过的这些美食都出自哪里呢？第一款螺丝奶酪依旧是铁生这一块，至今咱也不知道为啥杰瑞每次都能中在这同一招上。此美食在1955年的《老鼠出售》和1946年的《捕鼠大队》中均有记载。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挑选一颗新鲜的螺丝，金黄色打底，再点缀一些深色斑点，最后喷上一些香料。那么恭喜你获得了一颗可以100%引诱杰瑞上钩的螺丝奶酪。第二款水果砂糖，不得不说，就杰瑞这吃法，那真是杂技与食物的完美融合，还顺带给米其林轮胎做了跨级宣传。出自1957年《胆小的猫》。第三款欧式早餐，2个金黄剔透的溏心荷包蛋，配上煎烤至微焦的培根和面包片，搭配解腻清新的柠檬和增添口味的黄油，最后还有一杯热气腾腾的咖啡。有钱人的生活就是这么朴实无华。出自1944年的《百万富翁猫》。第四款奶酪火锅，小时候看不懂杰瑞吃的啥，长大了才知道这是瑞士地区的传统名吃，一锅煮化的奶酪配上围在锅边的面包片，这也难怪杰瑞吃的狼吞虎咽。出自1945年《鼠来晚餐》。第五款口香糖，猫和老鼠最经典的片段之一，即便是小小的泡泡糖也能吃的仿佛人间不可多得的美味。杰瑞一开始拒绝，随后还是忍不住上钩的小表情至今难忘。就是有点奇怪，这哥俩吃泡泡糖最后都直接咽下去的吗？出自1944年保镖。第六款牛奶，出自1947年强力牛乳。这一集的汤姆为了不让杰瑞偷喝牛奶，真的煞费苦心，奈何杰瑞一开始就自带空间身法，无论从哪都能冒出来嗦2口。无奈之下，汤姆调配了一盆邪恶的生化牛奶，结果杰瑞喝了不仅没事，反而变成了魔鬼金肉人。其实此处的设定致敬了经典科幻小说《化身博士》，关于善良弱小的杰吉尔博士在喝下自制药水后变成了邪恶强大的海德的故事。第7款火腿片，吃面包咱只吃肉，补充优质的蛋白质，碳水是一点不碰，还得是老吃家杰瑞会吃。出自1947年海水玩具鸭。第8款柠檬，小时候看不懂杰瑞这么干的目的，现在知道了，是因为唱歌的时候嘴里不能分泌口水。杰瑞这锅花式舔柠檬是真的够缠人，但现实里能这么笑着吃柠檬的，我真要说是狠人了。出自1964年汤姆猫演唱会。第9款蛋糕，出自1964年熊猫之威。其实本集杰瑞偷吃掉的还包括火鸡牛排、水果鱼罐头等，但这段汤姆靠录影拍摄出的杰瑞吃蛋糕的真相，才是本集最天马行空的想象。查克琼斯时期的猫和老鼠虽然不如经典版看着舒服，但想象力却相当惊人。第10款经典奶酪，毋庸置疑的杰瑞专属标签。从1944年老鼠的麻烦起，1945年秃鹰变奏曲，1952年有恩必报，1954年杰瑞比猫咪聪明，1964年小雪人喜欢我均有出现，是杰瑞心中毫无疑问的最爱美食。